来看到陈情人王先生的问题，他在民国52年除编列门牌，在捷安乡的房屋门前认定的继承道路问题，花莲县议员胡仁顺是日前召开了专案会议，并且也邀请了县政府建设处长以及捷安乡公所相关人员与会，而期盼能够尽快达成陈情人卡关数十年在认定继承道路上的问题。陈情人王先生表示，于民国52年初编门牌在捷安乡福兴路房屋，水泥路因砂石车导致道路受损，做完水沟后发现与道路有高低差，想是做大门而与国有财产署在土地上有管理责任，需协助厘清门前道路认定问题，于是向花莲县议员胡仁顺陈情，召开协助厘清早年认定门前道路问题专案会议，邀请县府建设处长及捷安乡公所相关人员与会。那以前是很低嘛，就跟那个水沟差差不多1米而已，就是水沟跟我那个路面差了1米而已。那前面就它因为泥土没有地方倒，就到那边顺便那个挡土墙做起来，就做很高啊，很高，前面很高啊，下去就坡道，没有办法，就前面就只好做跟着前，后面就跟着前面一起做这样，所以现在水沟就跟那个路面就差得很高了。就申请他有提出这个新的证据嘛？是新的市政，所以必须要就这个新的证据市政的部分，我们再来重新来去做一个讨论。OK， 好，那就结论的部分再加一个，就是说，我们申请人这边有提供新的市政，好，那这个新的市政再由我们花莲县政府来重新来去检视，好，来做重新的这个评估跟认定。这次主要陈情人跟我陈情的就是在这认定继承道路的部分齁，那重重卡关，那他也奔波了数十年齁，那我们今天在县议会利用这样子的专案会议，那来找相关的处事齁来厘清现在的这个状况齁。那陈情人也提出齁，在84年间齁，那因为风灾的关系，那现况因为要修复，所以特别也有下了一纸公文来认定现阶段的这个继承道路的事实啊，所以今天特别请我们花莲县政府的建设处以及吉安乡公所来去做追认84年这纸公文的这个确认哈。那当然这中间还有一些市政来需要再有一点时间来做厘清哈。那我想也能够尽快的能够来达成我们陈情人这一次这个陈情的目的，那也让我们陈情人在这数十年的这奔波下能够有好的一个结果。县议员胡仁顺办公室团队表示，王先生案件后续会在讨论研议现场会刊，并通知捷安乡公所协助重新认定并评估范围。胡仁顺表示，中间人需要市政的厘清，期盼尽快达成陈情人的目的，让陈情人数十年的奔波能有好的结果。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